所以，我准备了这些，跟我来。来，我觉得时机到了。什么时机啊？ 这是我们从小到大的样子。你我青梅竹马，一起长大。你呢，古灵精怪，活泼好动。我自小是沉闷了些，总是跟在你身后，仰望着你，希望有朝一日能够成为那个和你并肩同行，甚至照顾你、保护你的人。一转眼，我们也到了成亲的年纪了。你说过，人生有许多可能。 未来还会有很多选择和机会，我思忖多时，过去我的人生有你，所以未来呢，也希望有你相伴。愿得一人心，白首不相离，这便是我对你的感情。我此生所愿了。未来我们会有儿女承欢膝下。 到时候那走马灯上，便有了更多的欢喜和热闹。老李呀、啊，老李，你可别太离谱，连、哎、小孩都编出来了。我我准备的话都说完了，你你好好想想，考虑一炷香的时间再回答我。呃，是得好好想想，嗯、呃，有一炷香时间呢，呃。 急不急？哦，我、嗯、慢慢慢想想。嗯嗯